高举双手比出三角形，张振宇四局上敲出边界内安打，让中华队率先得分。台美大战，中华队狂轰抢分，这手势不断出现。陈晨威击出深远三垒安打，也高举三角形。岳东华敲安藏不住腼腆笑容，手也这样比，尽力击到巩冠。还有林立上垒时和潘杰凯轰出全垒打，手也没闲着。这次十二强中华队打者只要上垒就比这手势。原来金三角就是张振宇发起的。张振宇在今年季中卷入德州扑克风波，被中职禁赛七场，球团禁赛五场，总罚款近40万，还一度下放日军。这次入选中华队，也把职业声浪换成前进动力。有了，碰了一下中间方向。风波后，张振宇在季中有好表现就比金三角，这动作在德州扑克中代表 all in 全压的意思。张振宇说，这可以翻译成毫不保留，全力以赴。加油！球迷进场数9472人，多数是支持台湾球迷，而这当中也有日本人。日本球迷拿台湾国旗也帮中华队加油。やっぱり同じアジアの国としてやっぱ日本とすごい仲いい国なので、それとあとやっぱ日本球団ですごい活躍してくれた台湾選手がいるので、まあこれからその台湾の選手がどう活躍してくれるかっていうのを期待して応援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そうですね、台湾を。まあ結構強くなるために応援したっていうのも。我们一起应援台湾，因为我是日本和台湾的混血，他也很喜欢台湾。日本球迷也说，这一期局中华队猛得分太精彩，日本职棒也有很多台湾旅日选手，这场台湾需要加油，也要一起集气。加油！加油！加油 ！TVBS 新闻采访团队在日本东京采访报道。